赶快帮他们下车了。这是西藏，海拔有没有4000公尺啊？哇，左边油菜花有够漂亮。这在西藏，油菜花。哎，哈尔滨哥哎，我们坐的火车，但是我们那个有4个火车头，16个车厢，这个只有少少的。至少骑了一段，骑了一段，肉带为安。好，下一个，好吧。赚到，赚到啊！好啊，那就结束吧。拍照不摄影。